OK，大家好，今天来打的是这个星神纪元，这个是那个狩猎，我们有300只这个，前往战场，然后打一下这个，好，进入关卡。然后我们一开始是这个那个 PK 兵装，然后周围也是出现非常多的小怪，四面八方的过来。好，现在中间的 BOSS 出来了。好，我们闪一下这个地上这个红阵，这伤害不高啦，但是如果连续吃到的话，可能也会。然后现在是出现3个技能，我们3选2的技能，选2个比较有用的。好，现在又出现2个，我们选这2个。农路，我们觉醒好了，我们开一下觉醒。选这个好，哦，我们有升腾哦，我们选一下升腾。这个升腾还蛮强的，它可以扣那个。哦，地震来了，地震来了，在哪里啊？7点35分在花莲。哦，来，哦。哦，好久没有震哦，地震呢，哇！希望天佑台湾。哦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哦，最近这几天都有地震哎，好可怕啊！哦，还在摇，还在摇，有。OK，我们现在300字已经完成了。OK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边喽。如果喜欢我的音乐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感谢收看。